看，好，拍到那好了。嗯。好，转，哎，对，好放，站那保动。好，站直啊。
往下路边哪边往小路了？一会儿接着就是弄点弄点稍微近点的镜头看那斜边个转着的。细节套线吧。那有人就是稍微往这儿挪的，咱拍个看到时候能效果好。小飞，往后挪着，小飞，往后挪一点。
往这些，随意盘。随意盘。